这道题看 We'd better wait 什么 more minutes I think Jeff will come soon 字面意思是我们最好 We'd better 这个撇地是 had had better 是个复合情态动词翻译成最好 We'd better 就是我们最好 Wait 等待等待什么 More minutes 等待什么更多的分钟 I think 我认为Jeff, 这是个人名 will come soon, 将会很快到来。soon 是副词表示很快。那么这个题的意思一看是什么同学们要在这儿填的 ,wait 和 more 之间填一个空是更多分钟。同学们我们一看就把 C 和 D 给排除了。为什么因为它要来修饰更多分钟的。分钟是个可数名词而只要带 little 系的肯定是修饰不可数的。是不是像空气液体这一列粉末状的东西不能够用一来表达的东西用单位表达的都统称为什么不可数名词所以说 C 和 D 肯定是不选了那么 A 和 B 当中 B 非常容易填错 B 和 D 不带 A 的状况下都含有否定含义而本文肯定是要肯定含义快来了呀快来了我们是要等一些分钟所以说修饰可数的话我们肯定还是要选的是 few 路线为什么不选 B 是因为表示肯定状态所以我们选项是选 A 同时给同学们科普一下只要沾上 few 的那就是可数的事儿。你看这修饰分钟的那么沾上 little 就是不可数的事儿。加 A 加 A 的话那就是表示肯定不加 A 表示否定那我现在举个例子啊这个题选项咱们出来了我现在给你再出个题我说我没啥钱同学们你是选哪个选项我再给你说另外例子冰箱里面没啥鸡蛋了应该选啥留言区告诉我